什么程序的？这个手编的程序，老板。用的是新代的系统啊，新代的系统编的。咱们这个加工的这个工件呢，首先它的比较简单，45号钢的，对精度要求不高，但是咱们这个机器的加工精度呢，一件多少分钟？1分钟啊，60秒整。如果对机加工感兴趣，对咱们数控机床感兴趣的老板可以关注一下主播哈，可以关注一下主播。无论想要了解机器的配置参数，还是说想要编程的学习资料、后处理文件，主播都可以发给你。主轴的角度是怎么控制的？编程控制的，老板。学会这个1个月能赚多少钱？学会编程的话呢，1个月1-2个 W 起啊。螺纹刀每刀车多少？每刀车多少？这个主播不清楚啊。这个